你知道吗？海葬用的骨灰盒和放在塔位的骨灰盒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一般塔位使用的骨灰盒多半是用陶瓷或玉石材质，无法分解。如果整个投入海中，反而会造成环境上的负担。而海葬使用的是水溶性骨灰盒，通常由纸浆或玉米纤维制成。放入海中后，约30分钟内就会自然溶解，让骨灰与大海融为一体，不留下任何污染。曾经有位家属希望骨灰盒是独一无二的，于是请家人把思念的话写在盒身上，也让孙子画下送给阿公的图画。那一刻，往生者带着家人的祝福，回归大自然的怀抱。他选择的不只是一个容器，而是用自己最喜欢的方式回到大海。我是龙岩喷射姐，关注我，关注你的人生大事。